红花当然配绿叶，这一辈子谁来？好嘞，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直播间，大家给三位爹点点亮。来直播间里的好朋友们，大家别忘了点亮啊，兄弟们啊！咱一会儿咱们做游戏的了，老大打喷嚏了。啊，老大是想谁了？老大，老大是不是有人想你了？老大，是不是有人想你了？我都怕你老大往这一站。起来，我都怕俺家老大往这一趴，老四这个傻子他在站俺家老大身上啊，在站老大身上，又能盖卖了99个啊，又能盖卖了99个，这么畅销吗？兄弟们，你们看着了吗？这个又能盖咱家卖了99个，这个小小迷糊，我发现你是真能尿啊！刚那么擦完，哎，你说一天天真那么上火，我真上火。赵小波，你粉丝也迷糊了。你这小小迷糊，兄弟，他这小小迷糊啊，哎，可能惹事了，可能惹事了，起来，打完最后一针狂犬疫苗的啊，还有最后一针狂犬疫苗，给他打完那针疫苗，咱就给他送走了，兄弟们啊，感谢大家啊，小小迷糊啊，是不是啊？等你打完最后一针疫苗，还敢在家里拆家啊？瞅我这个支架让他拆的，啊！看我家这个支架让他拆的，看着兄弟们，看看这个支架让他拆的，啊，也是没谁了，是吧？嗯，三爸，这地有8个啊，应该会有8个啊。大家想预定的话，大家可以那个私信我啊，私信我就可以了啊。感谢大家，别送啊，别小小名花。小迷花，明天我要把小小迷花和小老四啊，和大家四迷花，小石榴，小迷花，小迷花，老四你坐这，靠你哥，你坐着坐着，你跟你儿子合个影，老四，你坐着，你跟你儿子合个影，你跟你儿子合个影啊，合完影之后啊，就是你留个影，老四往前走，老四往前看。往前看，老四，往前看，来，预备，一，老四，往前看，老四，往前瞅，往前看，哦，还搭肩膀上，行，搭肩膀行，来，老四，往这瞅，来，预备，一，二，哎，好，老四，往上点搭，哎，好，往上点搭，啊，好，往上点搭，啊，好，老四，哎，往前瞅，来，这，一，二。哎呀，行啊，挺好。老四还会搭肩膀啊，老四还会搭肩膀呢，是吧？来，你起来吧，让三儿来一个。起来吧，三儿你过来，你来一个，三儿来，三儿坐，坐着，跟孙子照个相，坐下。你看，你坐，坐着去，坐着去。坐下，跟孙子照个相。老大，你坐着，老大，你先等会儿，轮到你。再轮上你啊！不许动，小迷糊，你先起来，等会儿再让你跟他照，等会儿你再跟他照。现在三哥跟孙子照一个。啊，得舍不得吧？应该，毕竟养了那么长时间了。来，三哥来，三哥。跟宝宝照个相，三哥来，三哥，哎呀，我让你跟他照，你跟我照什么玩意儿？坐好，三哥搭肩膀上来，三哥上肩膀，搭肩膀上照个相来，照相来，三哥搭肩膀，来搭肩膀上，搭肩，哎呀，你转过来不行吗？你说我往这头转，你也往这头转。
那咱来啊，咱来搭肩膀，来来，再来搭。哎呀，我的妈！你搭他，你搭我干什么玩意儿？下下。哎呀，哎呀，你起来的，你搭他，你跟他造，你跟我造什么玩意儿？你跟我造啊？哎呦，我不给你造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。三块，来，三块，来，上来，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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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好好的吧，三块，来，看小小明，来，小明了。三坐，三坐，坐。坐下，坐坐坐，好，好啊，好啊，哎，起来，起来，小明啊，起来，小明啊，三万，好，三万，你把手搭这儿，把手搭这儿，哎，你搭我手干啥呀？你把手搭他肩膀上来，搭他肩膀上来，搭肩膀来，来，三万，小明会儿，哎呀，小明你别凑热闹了，我发现你，来，三来。坐下来啊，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往前走，一、二、三，再往前走，来，往前走。哎呀，没看着小迷糊来，你往前看，他，你把手搭在肩膀上，搭肩膀上，搭摸呢，搭肩膀，搭肩膀，搭肩膀上，搭肩膀。哎，好，哎，往前看，往前看，咱们来，哎，亲近也行，亲近也行，往前看，来，往前看，来，摸摸，摸摸，摸摸，好。哎呀，你扒拉这么狠干啥呀？三来，三搭肩膀，搭肩膀，老大你先坐下。三搭肩膀，三摸摸摸摸，好。哎呀，不你有轻重没有啊你啊啊？那孩子，你说有点轻重行不行啊？三文呢？我真不像跟他一样的，真的。老大来吧，老大来，老大来，老大来，哎，跟老大来啊，跟老大照相啊。跟老大，我发现得这么造啊！大家帮忙截屏啊，兄弟们啊！大家帮忙截屏，感谢大家伙啊！来，你起来，你也不照，来，来啊！预备，老大往前走，来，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行啊，哎呀，不错啊，老大不错啊！啊，小明啊，小明来，起来吧，老大你起来吧，看到小明来了。跟小明照相了啊！跟小明照相，来，小明呢？小明过来，小明来，小明来，小明过来，来，小明照相，快来，小明，快来，小明来，快点来，小明给你弟弟照个相，快来，小明啊，你快来，小明快来，小明啊，哎，石头没照呢，石头没照呢啊，石头照个相啊，石头跟妈妈先照一个啊，好，好，跟妈妈，哎呀，往前走，往前走。往前走，再往前走，往前，往前走。哎呀，来往前走，这这这，瞅这，瞅这，往前看，往这走。往，你说你俩能不能同步一点儿？你俩呀，啊？不，你俩怎么智商停留在一个阶段呢？往前看，往前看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俩能不能谁也不搭理谁呢？怎么？不是，这是你儿子。往前看，怎么不愿跟他照啊？是咋的？你往前看，你低头不行吗？小石榴，低头来，我低头，低头，对，往前看，有啥不情愿的？低头往前瞅，你看看你，这小狗。照合影，哎呀，啊，预备，一，我生气了啊！别照了，你别照了，跟小明照吧，来，小明来，小明过来，小明过来，小明来，给你弟弟照个相来，快来，现在开始烦你了，啊。他们现在开始烦我了，快来，快来，小明来，啊，小明啊，小明来，小迷糊，你说这个小迷糊，小明啊，小迷糊，
他能不能听话？你能不能听话？我叫你了，能听话吗？啊？能不能听话？啊？能听话不？啊？能好照相不？行了，快请小明过来。坐好了，小明过来，坐好了啊。啊。小明坐好了，坐好了。你啊，小明一会儿啊，来，来，过来啊，小明过来来，啊，哎呀，你俩照个相，看，到你这儿了，你他妈的。好好的，来，往前看，往前看，小明儿，往前看，再往前看，来，来，你俩谁也不搭理谁呢？往前走，来，都往前走，都往前看，快来，往前瞅，来，预备，一，二，往前看，小明儿，来。往前瞅，小明，往前瞅，小明往前看，小明来，你往前看，行不行，小明啊？啊！哎呀，行了，来，哎呀，你哪那么大脾气啊？行了，往前看。啊、哦，你觉得我服你了？人家得摆上一个动作，哎呀，生气了是？啊，握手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啊！我，哎呀，小明抬头。一二三，茄子啊！哎呀，你咋没往前瞅呢？往前看，来，一二三，哎，茄子，你往前瞅了，兄弟，来，一二三，哎，茄子，哎呀，啊，行了 ，OK 了 ，OK 了啊，长真像啊，小明啊。以后你记住了啊，小明啊，这是你弟弟啊，小明啊，听听呢，这是你妹妹，看看妹妹，那是妹妹，胖子哥，你敢咬我，你试试啊，你说，胖子哥，你敢，小明，你敢咬我一口，你试试啊。我跟你说，给你机会了啊！你再敢掏我一口，你试试啊！坐好了，别动，往前。老四咋了？老四哭啥呀？老四，老四过来看。儿子走了，你哭了啊？你哭啥呀？啊？别哭啊，老四，没事没事啊，没事，四哥，等会儿等会儿。老四，你哭啥呀，四哥？别哭啊，好好好，四哥啊，起来，小明，你坐下，你爹都哭了。没事吧，四哥？没事吧？啊。不哭老师啊，不哭啊，咱一会儿还有机会啊，以后不行再要啊，以后给你找媳妇啊，啊，行，欢迎大家伙来到咱家直播间啊，感谢大家了，大家没点亮，咱们 T3D 点亮，直播间4000多人，马上5000人了，兄弟们，
马上5000人了，咱直播间的好朋友们真没有替三位爹点亮的呀，兄弟们啊，感谢大家啊！有需要咱俩宠物用品的兄弟们，大家拍单宠物用品啊！有想吃木耳的，下方小购物车第一个链接，咱们东北黑木耳，兄弟们啊，东北黑木耳19.9元四两木耳啊，19.9元四两木耳啊，全网咱们家那个木耳卖的啊，这个最便宜。啊，困了，老四啊，老四啊，19.9元四两啊，老四你能坐下来不？老四，四哥。四哥你能不能有一天，老四有一天啊，咱能好好的，四哥一天啊，能不能有一刻你能不困的时候，老四啊，那老爷在直播的时候咱能不能挺住了，老四啊，不是你咋整的，老四你就把眼睛睁这么大啊，能死啊啊，这眼睛就睁着呗，咋多好看呢，老师你瞅瞅，我先瞅瞅，老师啊，哭啥呀，哎呀妈呀，服了，哎呀，长月宝呢，我没上长月宝吗，兄弟们，老师啊，就是睡，起来起来起来，哎，你就让我说你啥好了，老师啊，我现在也不给你上课，是不是，我也没训你，我就让你跟我跟大家播一会儿，老铁们都瞅着你呢，老师这直播间他妈36000人瞅着你，老师啊，那30000多人都看着你，老四，哎，干啥呢，四哥呀，能好好的不，四哥啊，来，老四给照个相，来，四哥照个相，来，四哥照相，耶，来，预备啊，好啊，预备，一二，好好的能不能行了，老四别动啊，给他照个相，老四啊，好了，四哥，好了好了，四哥啊，不困了不困了，四哥啊，好了，来照相茄子，老四啊，来，预备，一二，你把眼睛睁大点，老四，你比个耶，比个叶子不行吗，感谢啊，这谁啊，小露露啊，谢谢小露露啊，谢谢小露露啊，老四憋屈使不出去啊，感谢白玫瑰皇后啊，谢谢白玫瑰皇后，谢谢大家伙啊，好了，四哥，四哥，求你了，四哥啊，好了好了，不困了不困了，四哥，来照个相，来来，预备，老四来跟老一块合影，来，老四精神点的，四哥你精神点的，四哥行吗，啊，老四啊，不是你能不能改一改你这个毛病，能把眼睛睁开不啊，四哥一万个不情愿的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四哥呀，四哥你，我跟你说，你的眼睛睁不开的时候，你就这样的，老四，你就这么的。他眼睛没个睁不开，老四，知道吗？你就这么的。那老爷奖你一块肉肉，奖你肉肉吃不行吗，老四啊？行不行？四哥，往前走来。啊，来，预备，一，二。你说我不数数还能好一点，我一查数，老四就懵。没查出，老师就懵。哎，不行啊，兄弟们，不要折磨老师了。我不自己去玩去的，我都去吃粑粑的都，我去吃屎去都。你拉一波，我吃一波。他就跟我的时候他这样式的，其他时候他真不这样式的。你太不了解老四了，真的兄弟们，你太不了解老四了。你真以为他能睡觉吗，老师，兄弟们，你真以为老师能睡觉吗，啊，哼。
你真的，你把老四想的太简单了啊！你是不是以为老四是唐氏儿童啊？啊？老四啊，老三找媳妇去，老四啊，老四，你睡吧，老四，我找媳妇去。老四，叫去吧，老四，去去去，睡觉，睡觉去吧啊！啊，老四，老四不在家，老四不在家，他不想找媳妇现在，老四不想找媳妇。来，你离我远点，老四哥，你离我远点，去睡觉，睡觉。啊，老四现在不想找媳妇，兄弟们。啊，老四，对，老四不稀罕媳妇。哎呀，你跟我跟那么紧干啥呀，老四啊？啊？你跟我跟那么紧干啥呀？我把我劝走了，行了，老四把他劝走了。你看，你听，是不是劝走了？我走了啊，走了，好，走了，老四真走了，好了。你说老大总是咬这个小迷糊，小迷糊，什么16天？16天老大就生宝宝了啊！还有16天老大生宝宝了，你看老四清醒了吧，兄弟们啊！看老四清醒了吧，老铁们啊！紧接着呢，如果我要把脑袋刮子疼，手机砸了啊，他就看不惯这个手机。老四啊，那你那是干啥呢，老四啊？那老爷不说了吗？那我们去玩的时候，你就在那睡觉就完了，你不困吗，四哥？啊？我没说别的呀，老师，你困了你就睡你的呗，老师，你咋这么多事儿呢？啊？你睡你的觉，我们玩我们的，那找媳妇跟你有啥关系，老师？啊？跟你有啥关系吧，四哥？你说一天天你说这你倒挺着急，我都不着急，你着啥急呀？四哥呀，是不是啊？啊，困了吧？你困了你就睡你的觉就完了呗，老四。老四啊，你说你真睡呀，老四啊，你真困了呀？啊，别睡了呗，四哥，咱起来呗，老四，咱玩会儿呗，行不行？老四，你跟老一块直播播，行不行，老四？你跟老爷直播，这么多人瞅你呢，直播间4000-5000人，老师行不行？不许动！啊，四哥，直播间4000-5000人瞅你呢，你瞅瞅，你知道是不是这么多人瞅你？老师就晕手机，啥也不晕，就晕手机。四哥呀，啊，能不能不闹了？老师能不闹了不？啊，好像我虐待你了，真的，老师，好像我虐待你了吗？四哥，啊？我对你不好了吗？我不让你睡觉了吗？啊！我让你睡觉的时候你不睡觉，我不让你睡觉的时候你偏偏睡觉，是不是？啊！你跟我对着干是不是，老师？啊！你就不能清醒一点，老师？啊！你跟我在一块的时候，哪怕你清醒5分钟也行啊，老师。我问你呢，你跟我清醒5分钟行不行？啊！就是不行。一看我就困，你看他一看我就困，咱整不了他，咱也不知道这孩子一天到底缺啥。你缺啥呀，老四啊？啊？缺啥？缺媳妇儿？是不是？石榴来，石榴过来，石榴来，过来，抱抱来，石榴来，过来，石榴来。来，你媳妇来了，搂你媳妇睡吧，喜不喜欢？亲一口吧，老三，亲一口吧，喜不喜欢？羡慕？咱你起来这边，啊，亲一口吧，老四，喜不喜欢？老四，行不行？轻点吧，行不行？看喜不喜欢？看。老四是有媳妇的人，他不相配。点点亮，兄弟们啊，大家点点亮啊！咱直播间还有3500人，大家往50000点一点啊，往50000点一点。然后邮箱，关起来，以后你就再敢叫我，你看我揍你不？
能不能不闹了啊？那是你爹，那是弟弟吗？那我们快点，过来。啊？是你弟弟吗？你总咬他干啥呀？啊？那老爷子说多少遍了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呀？啊？我发现这孩子有点过分的呢。坐好了，再哼一个。起来，那他妈是你弟弟知道吗？知不知道？自己家亲戚，你都这样式的啊？自己家亲戚都这样式的？气死我了！你说这个小小迷糊哈，兄弟们啊，这个小小迷糊也是无敌了啊！他非得上这里头拉，你那个傻哥哥啊，还有你那个傻爹啊，你一出来他们都会咬你啊，长点记性吧啊！感谢大家伙，小小迷糊真老实，小迷糊可真不适合养。小迷糊主要是吧，他没有稳定的性格，知道吧？他性格一点不稳定，知道吗？小迷糊掉毛的解决方法是什么？掉毛的解决方法就是买咱家那个梳子，兄弟们啊，咱家这个梳子呢，第17个链接这个梳子啊。你家如果有狗狗的啊，你进去之后你可以买这点狗粮，149一袋，20斤，比瑞吉诺瑞的大牌子，兄弟们啊，咱家狗狗喂这么长时间一点泪痕都没有啊，鼻头一点不变色，知道吧？这叫营养均衡，兄弟们知道吗？而且俺们家的狗狗长得特别胖啊，特别壮实，老四就是老大 Seven 还有小迷糊，他们特别有活力。证明啥呢？这些狗粮吃了，狗狗啊健康，知道吧？啊，感谢大家伙儿啊！一盒是10包，2盒是20包，58米啊！给狗吃点益生菌，调理菌平衡，知道吧？啊，老大见到小精可厉害了啊！俺家老大咬他，俺家老大脾气不好，老大脾气不好。就咱家那个狗粮，兄弟们，就咱家那个狗粮啊，俺家狗都吃多长时间？吃半年了，这个狗粮都吃半年多了。狗耳朵咋臭咋办？狗耳朵臭啊！狗耳朵吃，我多么多么希望啊，兄弟们，我多么多么希望啊，有人跟我一块直播，段都给你点赞了，谢谢啊，谢谢大家伙儿。谢谢大家伙啊！老大怀上了吗？怀上了，兄弟们，怀上了啊！我那个咱这小小迷糊送走了之后呢，兄弟们，我就把这个圈给它扩大它啊啊！咱们家粉丝给咱家买狗笼子了，那狗笼子用不上啊，这笼子我都没地方放啊。那个窝拿来之后呢，兄弟们，要那个窝在后面呢啊，看看我把那些都给它拼上它啊，我都给它拼上之后，能到这儿不啊？能到这儿。这么大啊，这么大一个窝，然后呢给老大里边铺上东西，这老大产房啊，然后那个笼子真是没地方放，这个地方放不开，以前咱家那个笼子可以放这儿，但是咱家那个沙发没有了，这个沙发太大啊，我正愁这个狗笼子往哪放啊，这狗笼子真没地方放，不行这狗笼就撇了它不要了啊，再小点就好了。咱家现在就再将就，这年前再将就，兄弟们，年后的话咱就搬了。为啥现在不搬了？因为狗太多了，兄弟们知道不？人家不租给咱。我找了好几家，知道吗？我找了好几家，人还有认识咱们的，还有认识咱们的，知道吧？然后呢，人都自己家住的房子啊，我还挑。就是那些装修不好的毛坯啥的我不要，知道吧？装修一般的我也不要
啊，我还挑人好的，人好的吧，人家还有认识咱的，人家说你家养狗真是，啊，真是那个，人家不想租给养狗的，人家希望干干净净的。啊，人家问我你家多少个狗，我说我们家五个狗，啊，三个拉布拉多，两个泰迪，啊，然后呢，可能的话，俺家这个狗要生宝宝的话，可能家里头得有十多只狗。兄弟们，你说如果要是你家房子的话，是不是来了一个租客，养了十多只狗，你说你能愿意吗？啊，租带院子的，人家是真不租啊，啊，狗太多了，除非自己买一个。买个大别墅，除非自己买一个，不能，对不对？咱换位思考一下子，我愿意。有的人倒不说啥，有毛坯的往外租，兄弟们，有毛坯的往外租，都可大了啊，300多平。但毛坯的你是咋租啊？埋了吧胎的，咱家本身就白狗，进去直播一圈，他妈变黑了。那不行，那条件太差了。最次地下必有地砖，知道吗？啊，地砖有地砖的好处，地砖它挠不坏呀。租几个车库也行。租车库干啥呀？对不对？租车库干啥呀？咱又不是租不起房子。老大能生几个？不知道老大能生几个？应该是八九个以上。啊，老大挠啥呀？要生了吗？不可能，俺家老大要，俺家租底楼带后院的呗，没有啊，没有往外租的，我都找了，知道吧？我都找了，但是外地有，知道吧？外地那房子就是人家特别有钱的，有别墅的，人家往外租，人家那别墅一年四季空着，知道吗？人家家人家房主啊，业主，人家上国外发展去，知道吧？人家一好几年年年不回来，人家租出去。老爷替我摸摸老大呀，来咱们玩咱们的啊，感谢好不好？咱直播间里的好朋友们，你们求求你们不要说我对小小迷糊不好，小小迷糊一出来那是真挨咬啊，真挨咬啊！昨天给小小迷糊咬成啥样了，兄弟们？啊，哎，我真的，我都不知道为啥他们为什么总欺负他，你瞅瞅，哎，我始终就感觉这个地方是让他们给咬的，哎，总是咬他，啊，老铁们你们看没看着昨天小小迷糊让他们几个给咬了，你看他的鼻梁这么老高，我就感觉是他们几个咬的，啊，哎，你看啊。咋的了？啊，你看老大他们总是咬他，我估计脑瓜子肯定咬坏了。你看看着吗？看着吗？看，你看看，你说一个一点不爱护，一点不仔细，一点不爱护，一点不仔细，那都是自己家孩子。肿瘤疼了，一摸就疼。你说你一出去你就挨咬，老太姥爷不是不稀罕你，你一出去你说咬你，你说我多打他们也不好，我不保护你也不行，对不对？你就在这好好待着，趴着好好养，对不对？吃了饿了一会儿开饭了让你出去，好不好？一会儿开饭了让你出去啊！以后谁咬就打，就老大咬的，兄弟们，谁也没咬，就老大咬的。咱能打老大吗？老大马上生孩子了，老大现在是咋的吧？马上生孩子之后嘛，他心情不好，一点不稳定，兄弟们。孩子多，老爷嘴都瓢了，我都不知道该管他们叫啥了，真的不知道该管他们叫啥了，赶紧送人吧。罐子送走了啊，好，小小迷糊啊，小小迷糊乖乖的啊，握手，小小迷糊，你说你这个大傻个子，你说到哪都有你，你这小迷糊这个大傻个子到哪都有他，我发现哈 啊这个视线是离不开他了啊，我也搞不清你家狗的关系，
我不用搞清，兄弟们，不用搞清啊，你就记住两，你就记住，你就记住三个品种就可以了，一个是拉布拉多，一个是泰迪，一个是拉布拉泰，没有别的啊。咱家以后也不带说，咱家狗，咱家也以后也不带说，也不养金毛，也不养哈士奇啊。咱家现在已经有三个品种了，你们想想吧，两个品种繁育出三个品种，眼红眼是对了，最不好的就是你，一点不稳定。你说三阳兄弟们啊，这那俺家三阳这么大的狗应该是特别稳定，结果它现在一点都不稳定。大家给榜一点点关注，给多米姐点点关注，兄弟们啊，一号麦多米姐姐啊，兄弟们啊。再给一号麦上一上啊，坐好了，坐好了 ，no 啊 no 好，屋里仨桌子在那抢，那几个一块抢啊！你说有病，小明，我跟你说，我已经忍你很久了，知道吗？我他妈已经忍你很久了。一贝，操你哥，我不是忍你很久了，回去，回去，三哥，三哥，走走走走走，你等一会儿，没人跟你抢，操你哥，行。下来了，没事，他不敢咬你，他下来，能下来，下来，操你妈，你过来，来，下来，下来，三哥，上来，三下来，三下来，坐这儿，站这儿，坐这儿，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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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一下，往里点上，往里点，坐来，快快，坐坐坐坐坐坐坐好。注意刚啊，好好的能吃不着吗？你这么牛啊，你是这个的小迷糊还能抢不着，你着啥急呀、啊、啊，预备啊，一，他妈的个炮的，我他妈真服你了，你给我吐了，看看你哥，我你真服了，气死我！你说气人不，兄弟们？你说气人不？啊啊！兄弟们，你不是气？总是八百克啊，兄弟们啊！某宝上卖四十米一罐，咱家卖55米两罐啊，兄弟们啊！原价80米两罐啊，咱家卖55米两罐啊！小迷糊，你再不听话，我真打你了啊！我靠了，我他妈真服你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能听话不？不许动，知道吗？一，二，你疯了吧你？啊，三，三，你说你大姨都怕你，你奶奶都怕你。好嘞，咱下来。咱先不带他了，下来，站队，咱下来，咱下来，坐着，起来，咱下来，下下下下，低头上下下下，坐着，咱坐着，咱玩咱自己来，坐着，咱坐下来，下来，下下下，咱下来，咱下来，下地下地，操你，你给我滚，咱下来，起来，站过来，咱下来，操你，居然你给我滚。我进去，看我这不带你的，快上来，坐，咱下来，咱下来，坐，坐，坐，咱坐，好，退，好，好啊，不许动啊，不许动啊，快点，兄弟们，不许动。啊，不许动咱们啊啊啊，小明啊，不能抢了啊，咱好好的啊，我说了三个球才能抢，你听话吧小明，我行不行啊啊啊，预备，一，
二。真整不了，气死我了，气死了！刚才是有提示了吗，兄弟们？大家没买羊奶粉的兄弟们，大家去买袋羊奶粉啊！羊奶粉是55米两瓶啊，55两瓶。刚才是有人就是有提示的了吗？啊，不长记性，太欠揍了！再给他们几个一人一个啊！起来，三个来，来，老四、老大、小明明，使劲。小小迷糊来，小小迷糊一个啊啊！就不给你吃，小小迷糊，小小迷糊再给你一个小迷糊。操你给我，出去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妈，这个小狗哈、啊，这个小狗我也是服了，兄弟们，你们发现没有啊？吐了，吐了，吐吐了！性格超级像啊，小迷糊。主播金毛啊，一般多少钱？一般什么价位？什么价位都有，看你家狗有没有血统证书，有证书的，有证书的，上万的，一万两万的，三万四万都有，啊。没有证书的啊，没有证书的，一千、两千、五百、一千的都有啊！感谢大家伙啊！这个就根据自己的需求啊，根据狗狗的品种，根据狗狗的体格子、长相啊、毛量啊，你别叫了行不行，三万啊！狗狗眼睛边鼓了一个红包，怎么处理？啊，这个有很多种原因啊，可能是磕着了，也可能是蚊子叮着了啊，也可能是长了螨虫了啊，也可能是长了真菌了，啊，这个得上那个宠物店去，宠物医院里。这老四太稳当了，起来，起来，不给，起来，下来，老四来，就给老四，别人谁也不给，爱你们谁。这个是鸡蛋味的啊，兄弟们，这个馍啊、有模有样的，兄弟们啊，这人吃的啊，你们吃没吃过这个馒头片，兄弟们？这个馒头片啊，没完了，啥时候进来都是广告。哎呀！嗯呀，真好吃啊！当我在吃东西的时候，我家狗狗一般都会这么瞅我。啊啊啊！当我吃馒头片的时候吧，我家狗狗总是会这么盯着我，手的布巾真干净。说实话，铁子。就是我们家 Seven 舔完老四的屁眼子，我都不带说嫌弃俺家 Seven 的啊。养狗的兄弟们，我跟你说，养狗你干净能干净到哪儿去？兄弟，我就问你们，家里头养狗的，你想干净，你能干净到哪儿去？更何况我们家养这么多狗啊！我洗手了，只不过你感觉干净了，知道吗？只不过是你感觉干净了，最简单的办法是把他们整干净，你就干净了，知道吗？
那狗都整不干净，你知道你感觉我埋汰，你知道你感觉我埋汰是埋汰在哪儿吗？因为你家狗埋汰，知道不？你们自己家的狗埋汰，所以你就会感觉狗埋汰。你跟它玩完之后，你必须得洗手。但是我跟你说了，我们家狗一点不埋汰，我就这么跟你说，我家狗一点都不埋汰。我跟人老师亲嘴，我跟狗狗亲嘴，咋的？我就不嫌弃它，因为我家狗干净啊。你家狗埋汰，所以你才有这个想法。哎呀！咱坐下，对不对，兄弟们？你把狗狗整干净了，比啥都强，对不对？第一，狗没有传染病，对不对？狗没有狂犬病，没有传染病，是不是？没有寄生虫，这是他妈最好的。小迷糊，我一脚我给你踢回。先给三个喝，兄弟们啊，这个乳酸菌啊，这个是狗狗喝的乳酸菌。我洗手去吧，兄弟们。真的，我感觉洗手一点用没有。小明没事亲亲的，你看啊，小明，你看嘴对嘴，有时候嘴对嘴啊。你看三个过来，三个来，三个亲一个，三个来，你看嘴对嘴。你看有的时候，兄弟们，我跟你说。你看，有的时候我这脸上这会长了个疙瘩，是不是？就好比啊，兄弟们，老铁们，我跟你们说啊，家里头养狗的，就好比我这个地方长个闷头，对不对？让我挤坏了，对吧？结果我没注意啊，这应该是家里头所有养狗的人都应该经历过的。就比如说脸上真长了块小疙瘩，啊，或者是被蚊子给叮了，或者怎么的，然后你家狗过来，咔就给你舔了，你说去打疫苗还不打疫苗？兄弟，你就说去打疫苗还是不打疫苗吧，老铁们，你们说有没有这种情况？就比如脸上真有一块，是不是？哪怕是划了或者长了小疙瘩，你给挤坏了，是不是？哎，狗狗舔着了，需不需要打疫苗？啊，不打，没必要。你们让不让狗舔过，兄弟们？就是养狗的，家里头养狗的，就跟狗在一块玩，就比如你家有个小泰迪，有个小狗，哎，天天绷着那样似的，哎，咔舔你一口，有没有舔着过的？对不对？或者是男生刮胡子啊，又把胡子胡茬刮坏了，你家狗上来一回家的时候，咔咔一顿舔的，有没有？啊，经常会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这种必须去打疫苗，知道吗？养狗的呀，兄弟们，养狗的危险无处不在，知道吗？真是危险无处不在啊！我给你们讲一个，之前我在农村的时候有过了一件真实的一件事，知道吧？真实的一件事，兄弟们啊，就是那个小孩儿，一个小孩，那个小孩只有四五岁，知道吧？他有一个毛病，他每天早上的话都会上门口去拉一泼粑粑，知道吧？而且那个小狗吧，那个孩子，他总是不带纸啊。然后呢，他跟他家一个小狗特别好，那个小狗吧，每回都替他开腚，知道？每回都替他开腚。结果那个小孩啊，养完他那狗之后，那小孩不到一岁，那小狗不到一岁，他家孩子就没了，就是因为那个小狗给他开腚，知道吗？他得了那个狂犬了。你说他第一呢，他腚。他给他开屁股，他不用，没有，他也不出血，对不对？狗也没咬，但是呢，就是因为这一个举动，他就得了狂犬病了。那小狗舔他吗？所以养狗的兄弟们无处不在。就你说打疫苗，兄弟们啊，正常，如果就像我养狗的兄弟们，我一年得打三次疫苗，就算是没被狗咬了，他得打。我没被狗咬，他得打。知道吗？啊，防御，啥是防御呢？不是说非得被狗咬了才得打。我一年打两次疫苗，真是，就俺家狗不咬我的话，我也去打疫苗，真是一年打两针。管理员没在，不用管管理员。感谢大家伙来到咱家直播间，谢谢大家啊！刚才谁送礼物了？三了吧？我都怀疑老四其实跟我认识，老四跟我俩对着干，知道吗，兄弟们？啊。
你们发没发现，老师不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他肯定在那玩呢，绝对不在睡觉的。那都那真的，我都不愿意品了，你慢慢品吧，去你就看吧。啊，凉拌更好吃。啊，而且还是笑老师，你说啊，你说气人不？气人不气人？啊，最爱家四哥的坐姿。谢谢大家啊，去研究好了。木耳拍了，四哥笑起来真好看。四哥，老师，老师一坐那就懵了，兄弟们啊，老师一坐那块儿就懵了，他不愿意坐那儿。嗯，老师不愿意坐那块儿。老大，石头，你说你总是往这一坐，而且我跟你说，兄弟们，石头是最愿意舔我的一只狗，知道吗？石头他最愿意舔我，知道吗？三万你还能控制，小石头有点控制不住，你知道吗？有时候你一说话，哎，你不说话没事，你一说话他就上来舔你。我给老四整点啊，这个咱家这个乳酸菌兄弟啊，俺家老大喝这个乳酸菌呢，就有助于俺家老大的消化啊，给俺家老大补充营养，因为老大生宝宝，知道吧？老大需要补羊奶乳酸菌啊，爱宠羊营养加乳酸菌饮品啊，调理狗狗好肠道啊，帮助狗狗消化，有助于吸收啊。老四没喝，平均喝3块钱一瓶，兄弟们啊，这个狗狗吃完饭之后呢，你给它来一瓶啊，有助于帮助狗狗吸收啊。你看看你们几个，小明进来，小明进来。小迷糊，哎呦我的妈，这小迷糊！我先给老四倒点乳酸菌啊，先给我们家四哥倒点乳酸菌喝。四哥太听话了啊，兄弟们看咱这乳酸菌好不好啊？看啊，多黏，看，嗯，特别浓啊，这个特别浓，乳酸菌啊，就是发酵的那个羊奶啊，羊奶乳酸菌，嗯，它比牛奶的贵，羊奶本身就贵，兄弟们，羊奶本身就贵啊。人可以喝吗？人不能喝，这是狗喝的啊，羊奶乳酸菌是狗喝的啊，不是人喝的啊。好，哎呀，老四从来不犬，请问多少钱我要了？老四啊，老四不卖啊，兄弟们啊，老四不卖啊。俺家四迷糊，是俺家四迷糊这种类型的，关键是就他这一种，就他这一个呀，没有多余的呀，兄弟们啊。俺家老四好就好在哪儿了，兄弟们，好就好在俺老四特别听话，别人哪都不好，就是特别听话啊，然后特别孝顺，兄弟们，老四好就好在老四特别孝顺。啊，你信不信，兄弟们？老四特别孝顺啊！好，看老四啊！三，别动！老四，这个乳酸菌你闻闻。老四，先给谁喝？老四，给妈妈喝啊？给谁喝？老四，给谁？三文，你等会儿的。老四，给谁喝？哇，我心里不知道，你再给谁喝？老四，给谁喝？啊，给妈妈喝呀。那你喝不喝？老四，拿下来。老四，你喝不喝？你喝不喝？你喝不喝？喝不喝？老四，你喝不喝？不，你比划啥呢？你喝不喝？老四，你喝不喝？喝不喝？给谁？给妈妈喝。你不喝呗？那行，老四，那行，嗯。嗯，别喝了，老四，别喝了，给妈妈喝。干啥呢？老四，别喝了，快给妈妈喝。老四，你看，老四，快点，老四，别喝了。
咱都不给你喝，他不给你喝他了，没了，呀，没了，呀，老四没了，老四不给你，他没，三，你别让三，你坐下了，三，你坐下了，坐好了，坐好了，三，啊，三，没了，三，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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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你儿子都给喝了了，三，你儿子都给喝了了，没了吧？哎呀妈呀，老四，你看，三，你看，三，你看，一点没给你留，三吧。好了啊，大狗喝完，咱给小狗也喝一个。哎呀妈，看见三三鼻子，看见三三鼻子，三三喝了好几个了，兄弟们啊，三三喝了好几个了啊，大家。三三，你说你又偷吃，三三又偷吃，挺浓的，挺浓稠的。好不好喝，小小明花？好不好喝？好喝吧，再来一个，没喝够，两排十五个，两排是十个，知道吧？啊，我送你一排啊，拍二送一，知道吧？也就是说你拍十个，我给你发十五个，啊，某宝上都是卖二十八一个，兄弟们啊，某宝上都是卖二十八五个的啊，你们可以去查。兄弟们，你们打阳南乳酸菌就能查着。三文，你干啥呀？三文呢？啊？你干啥呀？真是整不了这孩子，真整不了了，兄弟们，真整不了这三文，这一天天的呀，跟小迷糊，跟小啊。为啥不给石榴喝？我没给石榴喝吗，兄弟们？没给石榴喝吗？我给石榴喝一个啊！我今天好像给他喝了呢。我给没给石榴喝，兄弟们？大家扣个一。我给没给石榴喝？啊，盆呢？石榴喝啊！小明啊！操你个，你敢跟你妈妈抢东西是不是？胆肥了，我看小明是。老四不能跟媳妇抢，老四那什么是媳妇儿？老板你们抢吧，你们抢吧，这回。小迷糊的耳朵怎么翻过去了呢？啊，那小迷糊就有那个像是有缺陷似的。啊，你快点吧，不差你。什么意思？啥意思现在？不分盆，只有 seven 自己。你看看。我说啥了，兄弟们？这个小狗啊，真是的。这个小狗，他们这几个大狗是真不惯着的。这几个大狗啊，是真不惯着的呀，兄弟们。我要咱家现在有五个狗，固定的石榴、小迷糊、老大、老四、seven 五个狗，对吧？咱以后啊，老四。老大生的宝宝咱先不留了，因为咱狗太多了啊。老四给老四买个媳妇儿，这就六只啊。老四生的孩子咱留一只，这就七只。到时候咱有几个拉布拉多，五个大狗，到时候咱有五个大狗，兄弟们知道吧？近两年应该会有五只大狗，必须得留的。老四的媳妇是必须得买的。到那个时候呢，兄弟们，咱家可能是更照顾不过来了。这个狗越养越多，啊，越养越多，多到什么程度呢？啊，别养了，
都吃不好，搞的是一干二净啊，看不上。嗯，啥也没有啊，一干二净啊，啊，是不行啊，大家闭嘴。别骂人，你再猜，别扒拉我，别扒拉我，别扒拉我啊，你有理了是不是啊，你是有理了你啊，你在家你还有理了小明吗，我说你都不愿意不行，老爷说你两句都不行呗，是不是啊，我说你两句有毛病吗小明吗，啊，问你呢，你看看还吓唬我，哎呀还吓唬我两下子，兄弟们啊，小明还在这儿吓唬我两下子，还他妈猜啊，一点不长记性是不是啊，还猜还猜还猜啊，再猜一个再猜一个，你再敢把这纸再拿起来试试，小明我来，你把它拿起来试试，你看我敢怎么揍你，小明我来拿吧，小明我不碰你来，小明自己拿来啊，我发现你这孩子可牛了啊，小明我是不是啊，是不是，你瞅你干的好事，你瞅瞅你爹都管不了你啊，是不是，快找你奶奶收拾你，是不是，你奶奶现在不敢管你，我管你啊，你是不是以为你有靠山呢，小明啊，你的脾气能不能改一改，能不能改一改，靠你个，能不能改一改，别哼去，别哼去，起来，别哼去，别哼去，操你哼你什么玩意儿，跟谁学的，老师你看看看看你看看你儿子干啥，啊，看看你儿子干的好事，小明我看老师看啊，你看小明啊，老师你看啊，你看怎么样，那小明好，小明好了好了，小明坐好，小明坐好了啊啊，老师你坐好了，老师你坐好了，四哥你坐好了，四哥你坐呀，四哥坐好了，坐四哥坐四哥坐四哥坐好啊，管不了你了是不是小明啊，啊小明是不是管不了你了，我找你爹好不好使，好不好使，好不好使啊，好不好使，找你爹行不行，老四都管不了他，老四都管不了他，别他咬着，老四你能咬你姥爷吗，你能咬你姥爷吗，闭嘴，能咬你姥爷吗，那哎好了小明啊，姥爷老跟姥爷关系好是不是啊，小明啊是不是啊，生气了是不是啊，小明啊好了好了，姥爷不生姥爷气了啊，小明啊好了，有姥爷在这儿呢，谁也不敢欺负你啊，小明啊，姥爷对你好不好啊，来对你好不好，小明啊啊，好，小明你下来吧，下来吧，跟奶奶玩一会儿好不好啊，跟奶奶玩一会儿啊。
三万，三万，你说你们还猜上了啊？怎么办吧？他干的，怎么办？啊？啊，好了，小明，我姥爷在这呢啊，没人敢欺负你啊。好好，小明，好了好了，好了，小明，好了，好好孩子，好孩子，没人敢欺负你啊。好了好了，好了，小明，没人敢欺负你，小明啊，有姥爷在这呢啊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好孩子啊。好了好了，好孩子，好孩子啊，没人敢欺负你啊，真乖，小明真乖，真听话。好了好了好了啊。好了好了，啊，咱听话啊，小明，好玩去吧。哎，不予叫唤啊！我整不明白这个老大。这老大可能是跟这个孩子关系，现在聊着，一聊他就像扰民，知道吗？兄弟，你看这个威化饼干能不能拍？这个威化饼干能不能拍？昨天有人说买威化饼干，这个威化饼干我不知道能不能拍啊。这个威化饼干呢，一盒里边有20多袋，然后它是9.9块，我看现在能不能拍，兄弟们，这个威化饼干能拍的话，大家打个能拍，大家去看一看，你能不能拍这个威化？啊，因为昨天有好多人想买，结果没买着，我看今天能不能买啊？1点了，10了。哎，兄弟们，你说全网这些宠物主播，有几个能比我播时间长的？哎，有没有兄弟们啊？有没有比我播时间长的啊？没有吧？哎呀，咱明天见吧，明天见啊，兄弟姐妹们啊，六只狗在一起出去吗？不，一个他们分开出去啊。没有看过就看你，咱们他们一分着出去，一出去不行，一出去给乱了。嗯，拜拜，拜拜，大家晚安，祝大家晚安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大家伙啊，都比你早，咱俩以后也会慢慢都会早的啊。拜拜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大家伙啊，拜拜，晚安啊。